我想先请问屏幕前的您一个问题：您是不是也常常有这种感觉？喉咙里好像就粘着那么一口万年老痰，不上不下，卡在那里，吭不出来，吞又吞不下去。尤其是每天早上起床的时候，第一件事就是要在洗手台前清嗓子，咳得脸红脖子粗，好不容易才咳出那么一点点粘稠的东西，喉咙才稍微舒服一下。或者天气一变化，空气一不好，那个感觉就更明显，让您的声音都变得稍声，跟别人讲话都要一直一清喉咙，既不舒服又很失礼。我们通常会怎么办呢？很多人第一时间想到的就是去买各种润喉糖、八仙果来吃，或者拼命的喝热水。这些方法可能当下会让喉咙舒服一点点，但过不了多久，那口牛皮糖一样的老痰又粘回来了。我们总以为这是年纪大了，气管不好，或者只是简单的感冒后遗症。但今天我要根据多位资深中医师的临床经验，告诉您一个颠覆性的事实。很多时候，我们喉咙里那口清不完的痰，问题不只出在肺，更出在我们的脾。你没听错，我们只知道润肺，却忽略了要去健脾，这才是问题的根源。如果我们只是一味地润肺，却不清掉生痰的源头，那就像一个水龙头没关紧的漏水房间，您一边拼命的拖地，它一边不停的漏水，永远也拖不干净。今天这支影片，我就要为您介绍一对神仙搭档，主角是被誉为神仙果的罗汉果，负责润肺清热，而他的黄金搭档则是一位健脾化痰的高手。两者联手，一个负责把粘稠的老痰变稀，一个负责把生痰的源头关掉，双管齐下，堪称咳嗽克星。今天这支影片，我不只会为您揭开这个神奇的搭配到底是什么，我还会为大家详细解析这痰到底是怎么来的。影片的最后，我还会揭露在用罗汉果时最多人犯也最需要警惕的3大致命错误。很多人做错了，养生不成，反而伤身。在进入主题前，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请在评论区输入1或者喜欢，这是对我们持续创作最温暖的支持。也请别忘了按赞、订阅跟分享给有需要的人。好了，我们现在就来一起学习如何从根源上跟这口万年老痰彻底说再见。在介绍这对神仙搭档之前，我们必须先花一点时间弄明白一个最根本的问题：这口恼人的痰到底是从哪里来的？要回答这个问题，我们需要建立一个中医的全局观。您可以把我们身体处理水液的系统想象成一个厨房的水槽系统。我们吃喝进去的水和食物，经过初步消化后，会进入到这个系统里。系统里的排水管和垃圾处理器就是我们的脾。脾在中医里最重要的功能就是运化水湿。一个强健的脾，就像一个动力强劲、管道通畅的排水系统，能非常有效率的把有用的水液精华吸收输送到全身，把没用的废水湿气顺利的排出去。而我们身体的加湿器和水龙头就是我们的肺。肺负责把脾运送上来的水液精华像加湿器一样均匀的雾化地布散到全身，特别是滋润我们最需要水分的呼吸道和皮肤。同时，它也是储存水液的一个重要器官。现在问题来了，如果我们因为年纪增长、饮食不当或者劳累过度，导致我们的脾胃这个排水系统变得虚弱、动力不足了，会发生什么事？那些本来应该被排出去的废水湿气就会排不干净，滞留在我们的身体里。这些滞留的废水，就像您家水槽里那些油腻腻的排不掉的脏水，时间一久，这些湿气就会慢慢的
被我们身体的火气煎熬，变得越来越粘稠，最后就凝结成了痰。这个黏糊糊的痰产生之后，会被储存在哪里呢？没错，就是我们的肺这个大水箱里。所以您看，中医里有一句非常经典的话，叫做“脾为生痰之源，肺为贮痰之器”。意思是说，脾胃是制造痰的工厂，而肺只是储存痰的仓库。如果我们只是一味的用各种方法去清肺润肺，就等于只在打扫仓库，却没有去关闭那个正在源源不绝生产痰的工厂。这就是为什么您的痰永远都清不完的根本原因。明白了这一点，我们今天的神仙搭档就该隆重登场了。这个组合的主角是被誉为东方神仙果的罗汉果，他的任务就是扮演最高明的仓库清洁员。罗汉果产自山明水秀的广西桂林，自古以来就是瑶族人的养生长寿秘宝，所以才会被称为神仙果。它的性质是甘凉的，直接入肺经。它最厉害的本事就是清热润肺、利咽开阴。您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股带着强力清洁剂的温和的清水。当这股清水流进我们干燥、发炎、堆满了粘稠老痰的肺仓库和喉咙管道时，它能同时做3件大事。第一，它的凉性能灭火，它能扑灭因为燥热或虚火而引起的咽喉肿痛、发炎，就像给一个红肿发烫的喉咙做一次冰敷，瞬间就能感到舒缓。第二，它的甘润之性能稀释，这是它化痰最关键的一步。它能滋润我们干燥的呼吸道黏膜，更重要的是，它能把那些像胶水一样牢牢粘在气管壁上的老痰变得稀薄，让它们从浓稠的胶水变成流动的水，这样我们才能通过咳嗽轻松地把它们排出来。第三，它能开阴。很多朋友，特别是老师、导游或者喜欢去 KTV 唱歌的朋友，常常会因为用嗓过度而失声。罗汉果就是老天爷赐予我们的天然开阴丸。喝一杯温热的罗汉果水，能非常快速的让您嘶哑的嗓音恢复清亮。更神奇的是，我们都知道罗汉果甜如蜜，但它的甜却不是来自于糖，而是来自于一种叫做甜苷的物质。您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种甜蜜的骗局。这个甜苷分子甜度是蔗糖的300倍，但它的分子结构太大了，我们的肠道根本无法吸收它。它只是在我们的舌头上演了一场我很甜的戏，给您带来愉悦的口感，然后就会原封不动地被排出体外，完全不产生热量，也完全不影响血糖。所以有糖尿病的朋友也可以安心地享用它，用它来取代糖是再好不过的选择。讲完了负责清扫仓库的罗汉果，现在就要请出我们今天最重要的神秘嘉宾，也就是他的黄金搭档。这位搭档的任务就是去修复那个生痰的工厂脾胃，他就是我们再也熟悉不过的陈皮。别小看这片干巴巴的橘子皮，在中医里它的地位可是1两陈皮1两斤。陈皮性质是辛苦温入脾经和肺经，它就是我们身体里最高明的排水管疏通专家和强力除湿机。它有2大核心武器，第一是它的辛香之气，能够理气健脾。我们前面说脾胃虚弱，就像排水系统动力不足，陈皮那股芳香的气味，就像一位总工程师，能唤醒我们脾胃的动力。您可以把它想象成脾胃是一台有点秀逗的机器，陈皮的香气就像一个启动信号，能重新启动这台机器，让整个消化系统充满活力地运转起来。气机一顺，
运化水湿的能力自然就强了。第二是它的温燥之性，能够燥湿化痰。如果说罗汉果是用水去稀释已经形成的痰，那么陈皮就是用烘干机的方式去烘干那些正在形成痰的湿气，直接从源头上杜绝了新痰的产生。它就像一位尽责的管家，不仅把地上的积水拖干净，还把那个漏水的水龙头给彻底拧紧了。所以您看，罗汉果和陈皮这一对搭档配合的是多么天衣无缝。罗汉果负责在我们身体的上游，用水去清理、稀释、扑灭那些旧的、热的、干的老痰。陈皮负责在我们身体的中游，用烘干和疏通的方式去修复、启动、杜绝那些新的、湿的、冷的痰源。一个清旧，一个防新，一个润，一个燥，一个凉，一个温，两者性质互补，功效协同，这才是从根源上彻底解决顽固老痰的最高智慧。那么这个堪称咳嗽克新的神仙组合，到底该怎么煮，效果才最好呢？方法非常简单，我在这里为您提供一个基础黄金方。您需要准备的材料是罗汉果1颗，陈皮大约5克。这里要特别提醒一下，选择陈皮最好选择那种颜色比较深、存放时间比较久的药效才好。做法是，首先把罗汉果连壳一起，用手轻轻的捏破，捏得越碎越好。然后把碎掉的罗汉果和陈皮一起放入锅中，加入大约1000毫升的清水，先用大火煮滚，然后转成小火，盖上锅盖，再慢慢的煮上15到20分钟。时间到后，关火，把渣滤掉，倒出来的茶汤就可以当成1天的茶水来喝了。当然，我们还可以根据不同的症状，对这个黄金方进行一些百变搭配，让它的效果更具针对性。比如，如果您是肺燥的症状特别明显，干咳无痰，喉咙干得像要冒烟，感觉整个呼吸道都像干涸的土地，那您可以在原来的方子里再加入10克的百合。百合是润肺之王，它的滋润能力就像是精华液，能进行深层补水。罗汉果负责普通补水，百合负责深度滋养，双管齐下，润燥效果倍增。如果您是咽喉肿痛的症状特别厉害，喉咙又红又痛，像吞刀片一样，甚至有点发烧，那您可以再加入10克的金银花和5颗橄榄。金银花是清热解毒第1名，是天然的消防队。橄榄是利咽神品，能生津止渴，4者合一，就是最强的天然喉咙消炎药。如果您是因为用嗓过度而导致的声音沙哑，比如老师、导游，那您可以在方子里再加入2到3片的甘草和1颗胖大海。甘草能缓急止痛，保护喉咙黏膜；胖大海能开音润喉，让您嘶哑的嗓音快速恢复清亮。讲到这里，您是不是已经对罗汉果的百变神通佩服得五体投地了？但是朋友们，请记住我一再强调的原则，越是药食同源的东西，越有它的脾气。用对了是宝，用错了反而会伤身。接下来请您一定要打起12万分的精神，听我讲讲在用罗汉果时最多人犯也最需要警惕的3大致命错误。第一个也是最常见的错误，就是整个罗汉果用开水猛冲，效果大打折扣。很多人买了罗汉果就学着泡茶的样子，一整颗丢进保温瓶里，用滚水一冲就喝1天。这样喝虽然也会有甜味，但您至少浪费了罗汉果80%的精华。罗汉果的果壳和果肉质地都比较紧密，它里面那些宝贵的有效成分，光靠泡
是很难完全释放出来的，而且它的精华不仅仅在果肉里，果壳同样是宝，所以最有效的用法是破壳煎煮，一定要把罗汉果捏破，连皮带籽一起下锅，用我们刚才教的方法，小火慢煮15到20分钟，这样它的有效成分才能被完全的熬出来，效果才是最好的。第二个错误是以为罗汉果是好东西，人人都能天天喝，错了。有一种体质的朋友要特别当心。我们前面说了，罗汉果的性质是凉的，所以如果您是典型的阳虚或脾胃虚寒体质，也就是那种特别怕冷，手脚总是冰凉，一吃凉的就容易胃痛、拉肚子，大便不成形，舌头伸出来颜色很白淡的朋友，那您就不适合长期大量的饮用罗汉果水。对于这类朋友，如果确实有肺热的症状需要处理，怎么办呢？第一，可以在煮罗汉果水的时候多加几片老姜，用姜的热性去平衡罗汉果的凉性。第二，就是中病即止，也就是症状缓解了，就不要再天天喝了。第三个错误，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生活习惯问题，就是一边喝着罗汉果水清痰，一边又吃着各种生痰的食物。这就像我们前面说的，一边拖地一边漏水，永远也解决不了问题。哪些食物最容易生痰呢？请您一定记住这份生痰食物黑名单。第一是甜食，中医讲肝能助湿，所有的蛋糕、饼干、含糖饮料都会加重我们脾胃的负担，催生更多的湿气，也就是制造痰的原料。第二是冰品冷饮，含煮、收饮、凝滞，冰冷的东西下肚会直接把我们的脾胃冰镇住，让它的运化功能当机，湿气排不出去，自然就成痰了。第三是油炸肥腻的食物，这些东西最难消化，最容易在身体里产生又湿又黏的垃圾。第四是牛奶、乳制品。对于部分脾胃虚弱的人来说，牛奶喝多了也容易生痰，所以在您用罗汉果调理身体的期间，请一定要对这几类食物忌口。好了，朋友们，今天我们花了很长的时间，深入的聊了聊如何从根源上解决顽固老痰的问题。我希望您能明白，今天这支影片绝对不是要神化某一种水果，而是想透过罗汉果加陈皮这个绝妙的搭配，传递一个更重要、更根本的养生观念。我们身体的很多问题都不是单一原因造成的，因此在调理时也需要有君臣佐使、协同作战的全局思维。我们老祖宗的智慧常常就体现在这种精妙的搭配之中。知识就是力量，尤其是在健康这件事上，一个微小的改变，比如在喝罗汉果水时，随手加上一小片陈皮，就能让您的调理效果事半功倍。每一个正确的养生选择，都是在为我们自己的健康长寿多存进一份最宝贵的本钱。从今天起，就去中药房或杂货店把这对神仙搭档请回家吧。用我们今天学到的智慧，为自己和家人煮一壶充满爱与健康的养生茶。希望今天的分享能帮助到您和您所爱的人。如果您觉得有收获，请务必给我们一个赞，并且把这支影片分享给您身边每一位有咳嗽困扰的朋友。请订阅我们的频道，这样您就不会错过任何能让您更健康、更快乐的知识了。祝福大家身体健康，喉咙清爽，肺部洁净，呼吸顺畅。我们下次见。